下面大家来看一看，这是公园的一角啊，有一些很多的绿树。这是一个小道，在公园的小道，然后边上呢有一片绿草坪，很大的一个绿草坪，然后边上呢就是自瑞三重茂。自瑞三重茂在这个方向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前方就是自瑞三重茂，这是公园里头的一些植物。加拿大公园啊，虽然现在是秋天了，但是植物这有一些草，像大麦草，里面有些这个形状长得像小麦，然后上面还有一些。这公园这边有一个小的一个广场，还有枫叶红色的，边上还有几个印度老头。可以看一下这棵枫树，黄色的，黄色的。公园的一条树木非常多，年龄秀。
然是秋天了，但有一些花还是在开花。这里我们看公园这个当中就有一些粉色的这种花，啊，也很漂亮。边上衬托着红色的一些植物，显得非常漂亮。